事泡泡糖，大家一起来乘凉。哦，天气好热啊，太阳公公把大地烤得好烫啊。小瓜牛吃力地往前爬，他满头大汗地说，好想找个地方乘凉啊。小松鼠听到了说，小瓜牛，来我的大尾巴上乘凉吧。真的吗？小松鼠翘起它的大尾巴，帮小瓜牛挡住了大太阳。哇，好凉快啊，谢谢你小松鼠。不客气，可是我也好想找个地方乘凉呀。这时大白鹅听到了说，小松鼠，来我的大翅膀下乘凉吧。真的吗？大白鹅张开它的大翅膀，帮小松鼠挡住了大太阳。哇，好凉快啊，谢谢你啊，大白鹅。不客气，可是我也好想找个地方乘凉呀。这时大象听到了说，大白鹅，来我这儿乘凉吧。啊，真的吗？大象扬起它的长鼻子，喷出了清凉的水柱，水落在大白鹅的身上。哇，哈哈，好凉快啊。谢谢你大象。不客气，可是我也好想找个地方乘凉呀。这时大树伯伯听到了说，大家都来我的树荫下吧。真的吗？我的树荫大，也不怕大太阳，快来我这里乘凉吧。耶，大树伯伯最好了。大家连忙站到大树伯伯的树荫下。这时一阵风吹过来，哇，好凉快呀。谢谢您大树伯伯。动物们开心地在大树下聊天玩游戏，都忘了炎热的大太阳呢。